大家好，我是老吴，每天分享最新的互联网创业项目干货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项目是23年最火的银发经济老年人 AI 绘画项目，大流量高转化，未来的趋势的大风口。在视频的最后，我会免费的分享给大家完整版的教程。银发经济中老年人项目，大流量高转换，未来的趋势风口，搭配了现在最火爆的 AI 技术。以上所有的课程我已经打包好放入网盘，网盘里面包含了完整版的教程和相关软件。这套课程也是我花钱买来的，这边也只能分享给我的粉丝朋友们，只限前30名。点赞、关注、收藏后评论666，在我的主页头像下方有方法。联系我的时候，记得带上3年